相信咱乡亲最近也去市场买猪肉，拢有感觉猪肉价足贵的，这摊商嘛真艰苦。因为我中原普渡，还有这中秋烘肉这两个大节日，需求量较大，猪肉就起价。今年起上熊，为4月份1公斤80块，起到即马爱97块、98块，北部起上熊已经超过100块。规地3层落到乌金，60角类都是食食客上爱的控肉饭，或者是规地排骨内馅，卤脆脆口感嘛是正好配饭。猪肉好食，也毋过嘛真贵。来到市场来看，猪肉介绍贵介惊人。这贵哦，大细只嘛96、97块啊，98啊。阮若买种经济种水的，就要100块啊，1公斤我做100啦。猪肉挂价称悬，当然拢动袂调。今年4月1公斤80块，刷落个一路起，8月中全台平均的价销来到每公斤97块3，北部甚至来到1公斤102块9。去年同期1公斤超94、95块，今年1公斤都爱97、98块。所以个中原普渡甲中秋节，猪肉会食更较香，介绍又过去。要中秋节过后了，天气比较转凉，猪只在成长比较快，供应比较足。马片的批发市场表示，当年来到中原普渡甲中秋烘肉，猪肉拢会起价。也毋过今年因为天气特别烧热，加上顶个月开闭风台，猪只惊甲食袂落，也有老北的饲袂大只。量若变少，价销就称悬；若要猪肉价销较俗，就爱等过中秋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